所以这个他就说到你每一次你和他到神面前来，就不能因他是你的主人就让他，也不能因他是你的上司就让他。好，所以弟兄姊妹，我们每一次和圣徒来到这个聚集里面，我们就要失去这个区别，就在基督里是一。所以在基督里面呢，你就加不进去任何的东西，在基督里面你也少不了任何的东西。每一个人都要学习做弟兄，每一个人都要学习做姊妹。好，弟兄和姊妹就是我们没有任何的区别，我们都在基督里是一。好不好呢？在基督里，真的确，弟兄姊妹，今天只要你进到教会里面，你就要把这个区别关在门外。譬如说你上来15会所，你出了那个电梯，你就要把所有的区别都关在那个电梯里面。在这里，我们只有基督，只有教会，只有基督是我们中间一的连锁。简单的说，这个我们来到教会中间，我们需要把阶级给关在门外。好，第三个呢，我们要来看的就是男女区别的消灭。第四个，但它其实是第三个不同，对不对？第三个我们要除掉的。好，弟兄姊妹，第三个好不好？我们这样好了，好像都是我在讲，你们来读好不好？第一，我们请姊妹读；第二，我们请弟兄读，好不好？在基督里，在新人里，男和女的地位是一样的，没有分别。你们。是说，在有的地方和弟兄不一样，这是摸着权柄的安排问题。可是今天在基督里面是没有分别的，弟兄是做神的儿子，姊妹也是做神的儿子。谢谢主，所以其实我们会发现，其实在圣经里面有一些经节，他说到我们是神的儿女，对不对呢？好像儿女就还是有儿子有女儿，那是不是就有分别了呢？其实没有。如果你回到圣经的原文去看，其实他儿女呢，就在原文里面，它的意思就是孩子，他就没有分男的和女的，我们都是做弟兄的。姊妹们，你们是弟兄吗？你们是弟兄。怎么说呢？很简单，你看这个。这就是要认识的。今天我们在肉身上，也许我们有男的和女的区别，但是呢，这个在基督里，我们是要失去这些区别的。甚至主耶稣再来的时候，我们的身体变化形状之后，我们是没有男女的分别的，我们都是弟兄。弟兄是什么意思呢？都是刚强的那一个部分。弟兄姊妹，我们都是弟兄。这句话好像特别要对姊妹们讲哦，你们都是弟兄。好了呢？怎么说呢？其实呢，神的生命呢是要我们做他的儿子。主耶稣他是那个长子，我们是他的众弟兄，也是他的众儿子，是父神的众儿子。所以我们也需要有这样的认识。当我们受浸之后，进到我们里面的这个生命呢，是弟兄的生命，是刚强的生命，是能够和弟兄们配搭在一起的生命，是没有区别的。但是呢，在服事上，弟兄就在这边提醒我们，在服事上我们是有区别的。不要我们回到家里，我们就开始女权主义，就说跟我的丈夫说，圣经说我们没有区别，你要听我的。没有，弟兄姊妹，在权柄的问题上呢，还是有弟兄跟姊妹的讲究。在权柄上，在侍奉上有弟兄跟姊妹的区别。但是呢，一来到一起聚会我们是没有区别的。对不对呢？姊妹们也可以祷告。姊妹们也可以分享，姊妹们也可以点诗，姊妹们也可以导读，都是可以的。这是没有区别的。好不好呢？弟兄姊妹，不知道姊妹有没有这样的看见所以我觉得倪弟兄在这个信息里面，他举了一个很好的例子。他说到这个有一天有一个弟兄来这个就是譬如说举个例子，就是有一个比如说从高雄来的弟兄姊妹一个弟兄。从高雄来，那我们就问他说，这个在高雄的弟兄们，这个如何呢？他们有多少人呢？那所以那个高雄的弟兄就回答说，你是要问在高雄的男弟兄呢，还是要问在高雄的女弟兄呢？不知道弟兄姊妹听懂意思吗？就是说我们在基督里面所有的圣徒都是弟兄，
也许在肉身上我们有男和女的区别，但是我们都是主耶稣亲爱的弟兄，都是神的儿子。将来我们是要一同得荣耀的。所以来到这聚会中，我们是没有男女的区别。不要认为说只有坐在前排的这边的弟兄可以点诗歌没有，姊妹们也可以点诗歌。真的，我鼓励弟兄姊妹，我们都一同来尽这个功用，一同在基督的身体里面能够有甜美的配搭。好呢，所以这边的确我们需要有这样的认识。我们要看见在基督里面呢是有男女的区别，需要消灭。好，那第4个我们需要消灭的就是国民性区别的消灭。国民性，好，我们也第1重点，我们请姊妹们来读好不好？各地方的人常有不同的国民性，既是各种各样的人都能做基督徒，那么当你来到教会中，就得把国民性留在门外，在教会里没有这个东西。所以不同的这个民族就会有不同的国民性。弟兄姊妹，阿们吧。怎么说呢？你看，我再举一个，就是继续说到，就是其实保罗举这个例子呢，他是继续说到这个犹太人和希利尼人。这个弟兄姊妹，如果我们认识这个世界的民族这个刚刚我就说到犹太人呢，他这个民族他是一面他民族性很强，另外一面呢，他的宗教味道很重，是不是？然后犹太人他们这个就是一帮宗教味道很重的国民。那希利尼人呢？怎么说？希利尼人就是希腊人。希腊人今天其实我们的科学都是从希腊延续下来的。那所有的哲学也是希腊延续下来的。所以希腊人他们是这个非常聪明的。所以呢，如果今天这个不同的国家这个来在一起，这个不同国家的圣徒来在一起需要把这个国民性给驱除。怎么说在这个是那个时候的。古代的人是这样，但我们今天是怎么举例呢？不知道弟兄姊妹，如果你仔细去观察我们不需要这个国家会有区别，你光是一个台湾的北部人跟台湾的南部人，就有不同的性情，是不是啊？有没有？应该有一点反应吧？就是我不知道怎么形容就是甚至你看，弟兄姊妹，你们是。不要太强调这个，就是北方人跟南方人呢就是不一样。譬如说一个爱斯基摩人，他一定是非常冷酷，对不对呢？他是非常冷静的，是非常稳重的，对不对？中国的北方人也几乎都是这样。但是南方人呢就显得非常的热情。这个特别明显的就是，不知道你们看到这个印尼的人这个看到这个巴西的人哇，他们就是非常热情的，接近赤道附近的他们都非常的热情，接近这个南北极的就非常的这个冷漠冷酷这样，这个就是不同的国民性。那如果我们把这个国民性带到聚会里面来就会造成我们有很多的区别。我记得印象非常深刻，有一个弟兄他跟我分享到他去这个罗马尼亚开展。那这个罗马尼亚开场，那里的人非常的热情，他们这个唱诗歌又唱又跳这样，甚至有人这个唱一唱诗歌就跳到椅子上面去了。然后呢，但是那个弟兄他是台湾这个受过高等教育，所以呢严格的家教出来的，所以这个唱诗歌都是坐着唱，这个要好好的唱，这个要唱的看起来很属灵一样。所以呢，一唱诗歌，他去哪里开场？一唱诗歌这个圣徒都抱在一起这个欢唱这个跳到椅子上去唱，但他就是坐在那里。哇！那有一天有一个罗马的弟兄就很受不了，他就跑来跟他交通，就说到这个你破坏我们的聚会。他说我们唱诗歌很多圣徒来跟我反映，他说我们唱一唱，看到你我们的灵就这样。我们就不知道该怎么唱了，就觉得好像你在那里定罪我们不能够这样的唱诗歌。然后呢，那个弟兄他觉得这个的确我今天来到一个不同的国家，我要跟弟兄姊妹在一起聚会我要失去我那个区别，所以他就反他的个性，反他那个已过所受到的教育，他就这个跟弟兄姊妹抱在一起唱诗。